为什么宝马的发动机只有在中国故障率是最高的？说实话，这真跟中国的地理环境有关系。客观说啊，平时没事的时候，宝马发动机绝对是天花板级别的，动力强、平顺、涡轮迟滞小、噪音低，然后油耗还非常低。你能想象2吨多的宝马 X5 跑高速只有不到7个油？所以整体来说，我觉得2年5万公里之内的宝马 2.0T 真的谁都比不了，不管你是什么奔驰、奥迪还是奇瑞、比亚迪。但是就因为它太过于理想了，所以设计太精密了。比如它的热管理系统非常的复杂，时间长了容易出现漏防灭的问题，尤其是像什么机滤底座这些塑料位置啊。为什么？因为宝马有3高：水温高、机油温度高，发动机舱内的温度也高。那水温一高，内部压力就大，压力一大就容易让水循环内部的橡胶件包括一些塑料卡壳出现问题，所以甭管是3系还是7系都特别容易漏水。其实宝马知道这个问题，但为什么不改？因为它主要的设计场景是在德国，那边是挨着大西洋的，属于海洋性气候，冬天不冷，夏天不热，而且高速路况好，跑起来发动机负载压力小，当然可以这么设计。但是在中国纬度跨越太大了，这一辆车说不好是在零下40度的呼伦贝尔开，还是在零上40度的三亚开，气候条件和路况等等很多方面让它不适应。不过反过来说也有好处，就是从来没有听说过宝马的发动机有什么机油乳化的或者颗粒捕捉器堵的问题，这个其实跟日系的发动机正好相反。再说个题外的，其实烧机油真的是宝马的老毛病了。190时代的3系惊为天人，用的是重量极轻的镁铝合金材质发动机，但是很可惜强度不够，10几万公里之后就容易烧机油，气门油封也是它的一通病。当然了，现在的宝马其实已经通过软件把这问题给解决了，水温呢从110度降到了95度左右，多少能缓解一下漏防解的问题。但是它烧机油这个解决方案就有点不地道了，它是通过保养的时候多加机油的方式，让你以为这个机油没有消耗的，但是你多加机油的后果就是发动机运转阻力大，内部压力大，对于油封啊这些密封件其实也容易有影响。所以整体来说就是属于治标不治本。所以如果说你就选宝马，有条件的，我建议还是要上 3.0T 的，那个48伏用的是最新集成度更高的 ISG 48伏电机，综合比 2.0T 要强得多。如果只能买 2.0T 的，别买二手车，尤其是6、7万公里之后没有修过的二手车。下一期咱说奔驰了。终于明白为什么 MPV 你越是性价比高就越是没人买啊！日系的是最明显，自主最占便宜。想买塞纳只能3选1，要么就加价2万，要么就加装饰，要么您就原价等车。网上有说优惠3万的啊，但凡是留了电话的那就不能信。这车最大的问题就是看着比 GL8 有面，油耗低，安全性好，但是舒适度、静音和动力都一般，可靠性也跟以前3.5没法比。GL8 是正相反，变速箱抖动、水管漏水这些通病都没了。我们修它发现唯一的问题就是有一定的这种机油消耗。除此之外啊，空间合理，乘坐舒适，动力也够。目前市场优惠1万5，家里用啊652T其实是最合适的。大街上几乎没有见过女人开这车，说明归根结底它就是一个实用的刚需。传祺 M8 呢，有点像是自主品牌里边的 GL8，只是相同的价位，它配置更丰富。21款天窗漏水，底盘生锈；23款仪表盘有裂纹，这都是个位数的投诉，算小通病。另外啊 ，M8 非常考验驾驶，就是它为了照顾上下车方便，它的底盘比较低，很容易拖底。目前优惠1万，节后可能还会再低。想要优惠大的，考虑本田艾力绅，能便宜2万5左右，油耗低，开着坐着都舒服，车内储物空间也丰富，质量都挺好。缺点就是第3排后备箱有点小。另外啊，它这个优乐豪马轮胎掉皮不是个案。您在西北地区加过用煤提炼的柴油吗？它跟沙特的阿美石油有什么关系？这事儿其实也是咱们的国运。一战之后，全世界只有德国、日本、意大利没有自己的油田，其他流氓都有了。但是这哥仨谁最聪明呢？还是德国。他呀有2家特别牛的企业，一个是拜耳，一个是巴斯夫，就是现在生产燃油添加剂这个。他们联手发明了一种东西叫煤化油，说白了就是用什么化学手段把煤能变成石油，听着挺邪乎是吗？但这么说啊，二战里边啊，德国用的石油60%都是这种煤化油，因为德国缺油嘛，但是不缺煤啊。就即便是到了现在了，其实咱们中国啊也有部分地区的柴油，实际上就是这种煤化油。好了，那到现在咱们说了3集，世界石油格局基本清晰了，就差一个老大诞生了，沙特阿美，全世界唯一能把美国人玩死的石油公司。二战之前，沙特不是找着石油了吗？全世界的流氓都过来了，明面上一起干公司，实际上沙特才占5%的股份，自己的油钱都让你们挣了，搁谁都不爽，对吗？没成想，1973年中东战争打起来了，美国支持以色列打压阿拉伯这帮
帮兄弟。那时候沙特和埃及可是阿拉伯世界的老大呀，一个出钱一个出人。你美国跟我这玩阴招那能忍对吗？幸亏之前人家聪明，联合主要的产油国成立一个组织叫欧佩克，就防着你这手呢。这时候就管用了啊，降低产量，提升油价。这时候苏联高兴啊，他也是靠卖油挣钱的呀。但是美国老百姓就加不起油了，也不说什么环保的事儿了，开始抗议。美国一看没辙呀，一方面颁布咖啡法案，就是让通用啊、福特这些车企降低发动机排量，别动不动的7.0、8.0的，然后鼓励日本车进入美国市场，便宜啊，省油啊。另一方面就找到沙特说，你啊别闹了，咱那个阿美石油公司我实在不成，我逐渐不要股份了，你看帮个忙是吧？赶紧多采点石油吧，我这家里都受不了了。你要还不乐意，我把军队派过来，这不也能保护你吗？这沙特一听你这话里有话呀，这哪儿保护我，这不盯着我呢吗？这么着，80年代开始你就会发现，这沙特呀开始跟某个东方列强走得很近了，又是买导弹啊，又是给赞助的。到现在，它也是这个东方大国最大的石油进口国之一，仅次于俄罗斯。但凡会点日语，你就知道，就日本人的这种极端是严重影响了你和我。随便说一个啊，90%的都应该知道的啊，就本田和阿拉伊头盔。先说阿拉伊啊，它其实比一般人知道的都没体现的多了。这头盔呢，有人管它叫阿拉伊，有人叫阿瑞，表面看都对啊，但其实人家创始人的名字叫黑罗塔克阿瑞。这个头盔为什么都说它像可口可乐呢？因为就这么些年啊，它的工艺就没怎么大变过，也就是像什么材质啊、风罩内部的设计有点变化。但即便是这样，就现在给咱们让咱们仿造，咱也做不出来。这也不是咱没本事，你就是让书艺去造，他也不见得能一模一样。因为甭管说一年能卖出多少顶啊，就人家这么多年从来不用外包，从建模、材料如何的，最后什么时候喷漆啊，这个那个的全都自己来。而且有的设计都非要跟别人反着来。你比如说镜片吧，其他品牌在刚性和韧性啊都比较均衡，阿拉也不是，它的刚性一般，但是韧性特别好，就是不会轻易断了。但问题呢，就是咱们尽量别涂那个防雾剂，因为他们做过测试，防雾剂对镜片的刚性是有影响的。就即便是最顶级的摩托 GP 的头盔也是一样，只不过人家那种都是双层的镜片，跟咱们民用的不太一样。再一个就是阿拉伊的人他自己说的，就是他们跟全世界其他头盔最大的区别，就是阿拉伊强调头盔的内核要尽可能极致的圆，明白吧？就是要把头盔做的特别圆。两个原因，第一呢，就是越圆它这个受力分散就越好，更安全。第二个，就一旦你摔车了，你的头盔要是不圆的话，就有些地方容易刮上东西，那样就容易扭伤脖子。所以就人家即便是知道自己这阿拉伊头盔换镜片特别费劲，特别麻烦，但还是一直坚持这种设计。但为什么舒逸他就不这么做呢？这事儿就特别有意思了。下集咱就聊聊阿拉伊和舒逸的最大区别。终于明白为什么有人说骑跑车带舒逸，机车拉力带阿拉伊。这话其实他说对了一半，因为他们完全是不一样的。舒逸的 slogan 是安全头盔，但是你知道阿拉伊是什么吗？是赛车专业。但是您千万别以为自己戴的阿拉伊是最顶级的头盔，就符合真正的比赛认证了，差得远。舒逸就更甭说了。但是为了照顾老粉，视频最后我再说这个专业的啊。先说这两个品牌盔的区别。舒逸呢，它更适合高速，主要是因为它这个后边有一个风翼。国外的测试啊，就是车速超过140之后，明显是比阿拉伊更稳定的。但舒逸呢，只有X14的安全级别是最高的，和阿拉伊不一样。单说安全，舒逸跟它是完全比不了。知道为什么吗？因为只有阿拉伊的顶级头盔能够做到55吨的坦克碾压之后不变形，840度的高温下坚持30秒不损坏。剩下呢，像什么阿拉伊的镜片有多牛，为什么它更坚固？这个第一集都说了。但是有一点你可能不知道，就为了平衡安全和舒适，阿拉伊头盔内衬的不同位置的塑料泡沫的密度都不一样。这个全世界只有它这么干。那为什么 AGV 的盔稍微差一点？至少它没有参加 SNEL 认证。但是反过来看，即便是市售版的阿拉伊全系都有 SNEL 认证，不过它也不是最顶级的。这个 SNEL 认证啊，说白了，只要你通过了，你就可以在赛道上用。但在这个地球上最严格、最臭不要脸、最让头盔厂商崩溃的，其实是 FRHP 标准，也就是咱们俗称的 FIM。说白了，就是国际摩托车运动联合会的赛车认证。这个头盔的每一款、每一个尺寸都要单独测试，表面上的每一个平方厘米都要经过重达48公斤的钢锥以每秒8.2米的速度进行冲击测试。但是就这么顶级的头盔啊，也有人戴了出事儿了。2013年的马奎斯337.9公里每小时摔车，有多狠您知道吗？就是他身体着地瞬间车幅采集的数据是25个 G 的过载，他当时戴的就是阿拉伊，下巴这受伤了。另外还有更遗憾的，就是西蒙切里戴的 AGV 摔车之后头盔居然都掉了，最后伤势过度去世了。这些都是事实，但是民间有很多传言啊，说这头盔戴了3年就不能再用了，是不是这样？咱下集说。为什么梁家辉在电影里边会黑马自达？又为什么南京人会不喜欢马自达？这事儿啊，其实都赖他们自己。您别看现在马自达半死不活，但其实之前他的命比谁都硬。最早马自达在广岛是造木塞子的，挣了点钱开始生产三蹦子。45年8月，美国在广岛投这个原子弹，哪儿都夷为平地了，就是马自达的工厂没塌。但就是因为这个三蹦子，马自达到现在的有些地方他都进不去。侵华战争那会儿，马自达把三蹦子带到上海、南京来卖，那时候咱们谁见过这玩意儿？所以呢，就把这三蹦子叫马
马自达。这个就跟咱们80、90年代那会儿管所有的越野车都叫吉普车一个道理。结果呢，他们万万没想到，就到现在了，习惯改不过来。南京有些大院明明白白写着不让马自达进，这算是侵华证据之一吧？但其实台湾省那边对马自达更狠。据报道的人说啊，之所以梁家辉在电影里边会说开马自达容易堵车，其实真是故意的。上世纪80年代末啊，日本车企都有自己的豪华品牌，像丰田雷克萨斯、日产英菲尼迪这些，您发现了吗？就马自达没有。当时他在美国卖 MX-5可挣了不少钱，所以也想弄一个，名字都起好了，叫阿玛提，想的特别好，计划在马自达929基础上做一款对标凌志 LS400的车，叫阿玛提1000。而且为了忽悠人，还特地放出风说要用 4.0W12 的发动机。只不过这事儿呢，就18年的时候，马自达前高管说了，说当时啊，其实真正要用的是一个5.0升 V12，一般人听着都会觉得这车很厉害，对吗？所以当时亚洲4小龙之一的台湾省已经有经销商准备进口了，结果出事儿了。90年代日本经济下滑，马自达没钱了，这个事儿直接终止。所以当时台湾省就有人说马自达这个是劫富济贫没成功。这一下很多黑金的现实人物不高兴了，为了讽刺，所以才在电影里边加了这么一句话，这个就是熊猫点外卖，损到家了。最后呢，如果您对赛车感兴趣，可以去懂科技搜索一下《极速进化论》，看一看有意思的拉力 PK。原以为自主品牌销量大省是山东、河南，没想到连前5都没进去。哎，3个特别另类的买车数据应该没见过。哪个省自主品牌买的多？广西每卖出100辆车，竟然有55.3辆都是自主品牌，这还不算什么。甘肃、海南、重庆和云南这4个省的自主品牌占比都超过了1半。但是真有钱的省还是喜欢买德系，除了吉林，卖的最好的前5名就是北京和江浙沪了。日系的很惨也很奇怪，广东、海南卖的好是应该的，毕竟它天气热。但你黑龙江和辽宁卖的车1/3都是日系，就有点奇怪了。冬天都不怕机油乳化吗？但要说差距最大的是电车，去年南方地区卖的最好的是特斯拉 Model Y， 北方直接变成了红光 mini。咱就说经济真的差这么大吗？其实真不是，至少宾利、劳斯这个级别的车啊，沈阳卖的一点都不少。只不过大家伙都觉得北京应该是有钱人多，对吧？但其实超豪华的销量还比不上人天津呢。山东这么大省更是榜上无名。不过这只能说人家是喜欢深海摸鱼，低调而已，咱不知道。都是电车品牌啊，国产的比亚迪和进口的特斯拉到底谁更好？我们找了一个专修电车的修理工问一下。特斯拉、魏小李加比亚迪这5个电动车品牌，哪个车是最好的？最好的肯定是特斯拉。国内的所有的新能源汽车在造车的时候，1000%的都买过特斯拉的这个车来拆解、对比、学习，因为它电控啊、电池，包括目前为止是领先国内所有的新能源车企。好在哪？第一个呢是我们常说那个3电，效率更高，体积做得更小。第一代 Model S 出来的时候就是前机舱是空的，说明人家把里边的东西做成了高度集中化。包括现在最新款的标比亚迪汉，但是你打开前机舱看也是有很多东西。但是因为比亚迪汉毕竟它还有 DMI 版本嘛，需要有那个发动机，就是纯电版呢也没有这个特斯拉要好。对这块我持保留意见，因为它完全没有必要针对 DMI 和纯电开发2个平台。继续听。本质上最明显的一个区别是，人家电池好。进口 Model S， 比如用10多年的车，人家电池的压差非常小，可能几十毫伏。你再看咱们国内一些车，开个1年2年，那家伙压差都1伏到2伏，续航缩水特别厉害。一个是电池原因，最主要的是它那个 BMS 电池管理系统电控做的比较好，它能够有效的监控到每一块电池的电压，保证每一块电池的温度比较均衡。国产到目前为止啊，刀片电池咱不说，刀片电池的特性做的比较好，除了刀片电池之外，所有的国产电池，那家一个电池跟一个砖头一样，它的散热效果非常一般，它只在表面贴一层水管，表面凉一点，中间还是非常热。久而久之，电池容量衰减，压差变大，续航就缩短。哎，他要这么说，我还是挺认同的。但是下面这个问题就犀利了，我不知道您看没看过一个视频，是一个我们中科院的一个专家，您赞同这个专家的观点吗？我赞同，但是这恰恰说明了我们的技术不如人家。第一个焊接的技术，焊接技术什么达不到？几千块电池，每个焊接点必须保证焊接这个工艺。比如说像比亚迪电池已经做得挺好了，整个电池包里边才有100块电池，人家是7000多节电池，肯定是特斯拉的管理难度更大，但是人家做的非常好。比亚迪要管理一个7000多节电池，那就疯了。你要这么说的话，估计很多网友会说您那是那特吹。现在问题来了，就特斯拉前2天刚有一个刹车失灵的这个事儿，您觉得是车的问题还是人的问题？目前个人觉得应该是人的问题，因为它采用的刹车系统博士的 iBoost， 它已经考虑到在失控的情况下也能够刹车制动，应该还是司机的一个操作问题。如果要是司机的问题的话，那为什么只有特斯拉的车主那么倒霉？只有特斯拉的车主不会开车，为什么？因为特斯拉有一个叫所谓的单 tab 模式，但是其实车主有意识在躲避一些障碍了，对不对？那说明他当时并不是特别慌张的状态。那在这种情况下，我们怎么还能怀疑说是车主当时不会踩刹车呢？我真的不太理解。有时候出现意外情况之后，它的刹车可能特别硬，有的可能是直接猛踩。我们应该怎么做？要不间断的来踩一下，猛踩一下，这样可能会起作用。当然有句话我没有跟上啊，就是它刹车硬，它不
不是也是问题吗？我知道特斯拉有一个通病，就是它冬天天冷的时候，它的热泵空调噪音会非常大。热泵的原理就是把温度的转移，因为温度越低，它的热泵效率越低。那为什么其他品牌的热泵空调就没有这个问题？其他品牌的话，我想啊，噪音大并不代表它有问题。我看的就是除了它噪音大之外，它还震动还大。你作为一个20多万的车，这个体验实在太差了。原本以为它是一个特吹，但是一说到用料这个问题，好像就不是这么回事儿。明天来看第二。我突然发现比亚迪可能真的上了特斯拉的当。我们找了一个专修电车的，他真比所有人都敢说。5大品牌：特斯拉、比亚迪、魏小李。您的家人，您不会推荐他买哪个？不会推荐他们买理想。从性能来讲，我觉得还是小鹏或者蔚来他们更安全一些。小鹏和蔚来，你觉得谁好谁差？蔚来好一些，适应的专利数还是比较多的，尤其是它换电，包括电池这些系统比较强一点。蔚来和这个特斯拉比呢？肯定比不上特斯拉，不沾边。特斯拉能给多少分？至少得99分以上。蔚来多少分？打个80分吧。比亚迪至少90分也往上走。比亚迪比蔚来强，因为比亚迪的这是国产汽车里边唯一一个3电是属于自己造的，除此之外，其他的国产品牌第三方给它提供，它来组装的。哪个用料更实在？比亚迪一个线束，包括电控的这个做工，用料还是比较实在的，出了事故之后应该碰的没问题。另外一个，买比亚迪的人跑网约车特别多，一辆车能跑20-30万公里一点事没有。比亚迪秦、比亚迪E5，只不过电池跑了20-30万公里之后呢，它的寿命会衰减了，这属于正常的，因为它经常使用快充充电。整体来说，如果换了一块电池，又能往后跑。个人感觉国产里边是最好的，没有之一。比亚迪自燃这个事儿，您觉得它车本身的问题，还是因为发生碰撞事故了？肯定是车本身的问题，它自燃是完全是因为电池的原因造成的。我之前了解了几个比亚迪发生起火自燃的车，有的是刚提的新车就自燃了，或者有的在充电过程中，比如电池漏液了，哪个地方电池的装配的工艺不好，导致电池短路了或者什么情况，这种自燃设计水平的问题。异响啊，电控系统，比如说短路啊等等这些问题。冬天暖风，夏天空调，这两个的话，这几个车企都有。他们说哪个最多？比亚迪、北汽、广汽、吉利都有这种问题。为什么马自达想用双离合？还有都说它变速箱发动机好，但为什么他自己却从来不敢说呢？一开始马自达原本活得挺好的，靠卖木塞子和三轮车挣着钱了，也想跟丰田、本田一样造汽车。60年设计了一个 R360，看着跟玩具似的，特别适合当时日本的生态。结果他们自己都没有想到会这么背。日本1961年搞了一个叫特震法的法案，非常欺负人啊。那意思就是说，像马自达、铃木这种企业啊，又小又没什么技术，活着有什么意思啊？所以日本工业贸易部就说了，让丰田呀、日产这种大厂直接就把他们吞并了，除非他们有别人没有的新技术。但没想到马自达特别不给面，就找到德国一个公司叫 NSU， 从他们那买了一个专利，就是转子发动机的半成品。按说这是新技术，你们都没有，对吗？结果马自达差点没给害死。当时这个转子发动机啊磨损太快，动不动就没钢压烧机油，根本就不能卖。好不容易工程师用了将近4年的时间才给解决好，刚说准备用了，结果啊这个特震法的法案竟然取消了。您是不是也觉得马自达特别背？别着急，咱先不说转子发动机后来又拿了冠军，又成国宝了。就现在马自达的变速箱其实也是被人坑了之后的结果。90年代那会儿，其实马自达的 4AT 一直用的都是跟福特联合研发的，5AT 用的是捷克特的，比如马自达6那个，对吧？跟爱信其实没有半毛钱关系。本来挺高兴的事，只可惜金融危机，福特穷了。到15年，马自达被卖了，很多技术人福特都不让用了。直到这个时候，马自达才发现不能没有核心技术，决定自己开始研发变速箱。本来一开始啊想赶时髦，跟大众一样学做双离合，后来发现因为自己这个小排量自吸发动机啊低转没劲儿，跟双离合它搭配不上 ，CVT 的又不运动，所以只能选 AT。别忘了，这可是最难的，他这小厂哪有实力啊？所以还是求助爱信，说你啊提供零部件，我来组装调教。这不要紧，所有人都一下觉得马自达的变速箱天下无敌了。说实话，它的优点只是齿比密，每个档之间的换挡落差小，所以先天它就会更平顺。但是它只适合自吸，同样6档120的速度，它的转速其实会更高，而且个别的车3、4档之间还会有顿挫。当然，这就属于王菲的鼻梁了，美中不足了。兄弟们，如果对赛车感兴趣，可以去懂车帝搜索极速进化论，看看高尔夫和思域的拉力对决。原本以为倒带的油应该比壳牌的强，现在看其实真不是。美国不是19世纪先发现了石油吗？欧洲那边只能干瞪眼，没有啊。这个时候，英国和荷兰的运气就来了。欧洲没有殖民地有就行啊。当时荷兰虽然已经衰落了，但毕竟曾经是海上马车夫，世界各地当2道贩嘛。这时候呢，就是美国进口石油卖到欧洲。后来干着干着，发现这天天当快递也不行，不挣钱。要不咱也学学强东，开自营店得了，自己找地儿开采，然后自己运，这来钱多快啊！找来找去就发现当时还是荷
荷兰属地的印尼这地方有石油，但是荷兰他自己明白这地方车匪路霸太多，他谁都惹不起，他得找一个保镖啊。那时候全世界最牛的就是英国，然后他们之间的皇室还有点亲戚关系，所以有个英国联合成立一公司叫英荷壳牌公司，就开始在这采油。多说一句啊，就1941年日本鬼子之所以选择南下，差半个小时不宣而战偷袭珍珠港，而不是说北上去跟德国一块打苏联，也是因为美国不给供给石油了，只能去明抢这个壳牌的原油。所以当时是一什么格局呢？就是你英国作为全球的老大，你既然靠给人看场子卖鸡肉弄点油，这还不够丢人的呢，对吗？但是你别看英国来得晚，他运气是最好的，因为1908年英国人不小心啊，在伊朗发现石油了，那还管什么你的我的呀？甭废话，赶紧采呗！就这么着成立了英伊石油公司，也就是现在英国 BP 的前身，就是这个加尔多的母公司嘛。美国和俄国一看这个伊朗有石油了，立刻就跟那野狗一样，你知道，闻着味儿就钻过来了，还派了好多间谍想忽悠伊朗人把英国赶走。那你以为英国溜啊？赶紧派了一个旅就跟那盯着，就怕出点事儿。别说还真管用。几年之后，一战爆发了，英国的坦克呀、飞机都用上石油了，还有战争后期的军舰，那性能你想想，比那烧煤的强多了。这个时候，法国人不乐意了，你们都有油田了，我怎么办呀？对吗？所以他们就赶紧着急忙慌的成立了法国石油公司，也就是后来的道达人。有了公司，法国人第一时间去了已经四分五裂的奥斯曼帝国，就是现在土耳其啊、中东这一块，就和美国、英国一块就开始掠夺。那你想啊，都在这抢石油，听谁的不听谁的呀？这时候呢，土耳其人站出来了，就在地图上画了一圈，说这个啊是老的奥斯曼地图，是吧？红圈里边所有的石油资源都由伊拉克石油公司开采，红线外边的，哎，你们要想一块玩，这就入股。结果像现在什么叙利亚、卡塔尔、科威特和沙特都在这范围里边呢。这个就是著名的红线协定。说白了，这个其实原本啊是欧洲列强为了抑制美国的扩张的妥协策略，但是毕竟美国在其中占了23.75%的比例，它也算参与进来了。实际上，这就是为现在美国不断在中东搞事儿埋下了伏笔。这个其实也是美国的国运。美国某个州要禁售电动车这个事儿跟共济会有什么关系？什么又是世界石油七姐妹？咱今儿就聊聊这里边的内幕。共济会我估计都知道啊，实打实存在的一个非常神秘的组织。一句话，参与者都是世界范围内顶级的大佬。据说啊，他们之间握手暗号是这样的，感兴趣可以去新闻里看一看。他们干的非常重要的一件事儿就是石油。1859年，美国一不小心打出了世界上第一口油井，这个就是国运。然后呢，洛克菲勒一看这玩意儿能够提炼成煤油啊，就也开始在这个俄亥俄开采。正想占领全国市场的时候，麻烦了，其他地方油田人不干呀，凭什么你那么牛，想吞灭就吞灭？所以就想尽各种各样的办法来抵制它。就在这个时候呢，共济会瞧不出了出现了，他们本来就希望有一个有实力的石油企业来统一整个市场，但明显肯定不行。那时候南北战争刚刚结束，家里边锅碗瓢盆都打烂了，谁也不想舞刀弄枪了，所以呢就想一个办法，帮助洛克菲勒拿到了铁路的修筑权。有了铁路，这石油才能运出去嘛。就这么着，他创建的标准石油公司开始耍流氓，到处玩家伙，很快就成为了美国最大的石油企业。到了1879年，标准石油控制着美国90%的石油开采，包括石油运输行业。那时候都给他起一外号叫章鱼，但是就因为他的触角太多了，老给自己找事儿。1911年，美国最高法院说了，标准石油公司是一个垄断机构，必须要拆散成36个公司，所以其中一部分慢慢的合并啊、重组啊，就变成了现在的石油七姐妹，分别是安索、美孚、雪佛龙、海湾石油、德士古、壳牌和英国的 BP。现在的嘉实多实际上就是英国 BP 的。但您知道那个时候谁的国运就差点吗？俄国。当时有个瑞典人叫诺贝尔，就是创办诺贝尔奖这哥们儿啊，他呀实际上是一个化学家，天天就琢磨怎么鼓动炸药。那时候你像俄罗斯跟土耳其正干仗呢，缺军火呀，他就从中当了尼古拉斯凯奇，来回倒腾来福枪。后来有一天呢，路过现在的阿塞拜疆有个叫巴库的地方，就发现那地方的地啊，就跟第二天要做胃肠硬一样，那黑色的那石油呼呼往外冒，都不带停的。但是俄国都是种地的，他也不懂提炼。这诺贝尔一看这么大的蛋糕瞅着眼馋，但是自己一个人他吃不下呀，就把谁找来了呢？罗斯柴尔德家族。都知道他是谁吧？据说啊，财富鼎盛时期总资产等于现在的50万亿美金，没错，能买1万艘航母。就这么着，两个人联手开始在这开采石油，准备呢跟美国的标准石油在全世界对抗。但这个时候只能说这哥俩太背了。1917年一战还没打完，俄国不玩了，油田收回国有了，所以这时候到最后谁钻了空子呢？一个是后来的德意志第三帝国，一个是英荷壳牌公司，他们真的是口袋里边装钉子，锋芒毕露。
这法国车底盘最好，对吗？但是为什么他们自己从来都不宣传？我说这事儿啊，可能会改变你对法国车的认识。都知道麋鹿测试的世界纪录是雪铁龙桑迪亚保持的，对吗？20多年了，连保时捷、法拉利都打破不了。其实原因就是因为它这个带主动方向杆的第2代液气联动悬挂，这玩意儿完全就是开作弊器的表现。但是既然这么好，为什么现在法国车不用了？一是太贵，二是爱坏。之前奔驰 S600上用的就是这套，随便一修就大几万。您说真给雪铁龙 C6装上，那不就是蚂蚁伸腿搬大象，自己作死吗？但是为什么说法国车绝对没那么简单呢？先说标志啊，别看人最开始造咖啡机的，但它是第一个用充气轮胎的，第一个装上变速箱，第一个用独立悬挂的，硬顶敞篷也是他发明的。再说雪铁龙最大贡献就是承载式车身和液压悬挂，雷诺就更有意思了，他发现以前的车在比赛的时候啊特别容易翻车，他就发明了差速器。发现自己的车动力不行，他就全世界第一个把涡轮装在发动机上面。当然了，很多人觉得什么是萨博先用的涡轮，咱有什么说什么，萨博只是把涡轮发扬光大了，第一个用的还真是雷诺。只不过咱说实话，现在的法国车在全世界范围都一样，就是饭勺上的苍蝇混饭吃。全世界唯一能把法国车治得服服帖帖的只有中国人，这事特别神奇啊！就这帮人造的汽车，你都想象不到有多奇葩。世界上第一大聪明雷诺900，你猛的一看，这是一辆标准的旅行车，对吧？没什么奇怪的。但是啊，这设计师偏偏就觉得驾驶员的视线不太好，前面一个发动机影响了旅行师的心情，所以呢，直接掉个个，把方向盘放在后备箱了。也就是说，你一直是倒着开的，明白这意思吗？当然了，你也可以理解为这个车有5个倒档，只有1个前进档。但是这个车最大的问题啊，其实还不是说如意的给后边车吓一跳，让后边的司机怀疑人生，而是说前面这实在太危险，没遮没挡的，这要是一追尾的，绝对是请村里吃席了。幸亏啊，这个车咱们没有进口过，但是这不等于说咱们就逃过一劫。看这个车啊，雪铁龙 CX84年咱们进口过一批，这车呢是一个标准的中型车，后座是给领导坐的。按说啊，豪华配置应该给后排，对吧？但是法国的脑回路真的太奇怪了，为了体现平等，前排的司机和保镖的车窗是电动的，然后后排的首长却只能用这种手摇窗户，然后这车的喇叭呢竟然放在中控台上了。但这还不算什么，最逗的就是当时工程师还想弄声控，这原本其实没问题，但是方法就太奇怪了。他想的就只要司机在车里边一喊，前面喇叭就响，这样的话呢，遇到劫匪还能引起外边人注意。但是最后呢，因为这车太费嗓子，只能作废了。但是就您现在开的车，还真离不开法国这种奇葩的想法，这就属于狗熊进陷阱，熊到底了。为什么全世界公认啊法国人造车是最好的，但是打死都不能买？这个事儿啊，劳斯莱斯最有发言权，中国人做的最绝，怎么回事呢？最开始雪铁龙造齿轮的，这都知道吧？所以它这个 logo 是齿轮型的。后来造了汽车之后呢，发明了一个东西，就是液气联动的悬挂。这套悬挂有多厉害，您知道吗？举个例子啊，现在的奔驰 S 其实还都在用，而且只有最顶级的 S600才有资格用。当年发明了这个技术之后，发生了一个轰动全世界的大事儿，怎么回事呢？64年8月22号那天，戴高乐知道是谁吧？他坐着这个 DS 专车，就这车啊，参加一个活动，没想到半道出事儿了，遇到车匪路霸，对方一梭子过来，这车的发动机没事，但是车胎爆了。那时候车您想想，这车胎一爆还能跑吗？结果人还真跟没事人一样跑了。这事儿您知道奇怪在哪儿吗？就是这个底盘啊太夸张了，它这个液气联动的悬挂啊，就能让你只有3个轮的时候还能继续跑，甚至啊，就你需要换胎了是吧？它都不需要准备千斤顶，就可以单独让一个车轮给抬起来，服吗？后来这个事儿被劳斯莱斯知道了，英国人是又托人又花钱把这技术买来了，然后用在了银影上。但是啊，他们很快发现自己上当了，就这个劳斯莱斯啊太沉，你想想6.75的排量3吨多，那液压悬挂根本就撑不住，动不动就坏这半道呢。这时候呢，奔驰过来了，说要不然我试试得了。所以当时呢就给自己的 W126的 SEL， 就是现在的 S 级给装上了。但是德国人呢多了一个心眼儿，他多加了一个缓冲的阻尼器，这就能保证压力没了之后还能继续跑。但是这技术呢雪铁龙没有，所以那时候就经常能够见到这车呀就跟被打断2条后腿的狗一样拖着往前走。只不过咱们那会儿啊消息闭塞，什么都不知道，傻不愣登的进口了2000多辆带这个液压悬挂的这个雪铁龙 CX， 结果您猜怎么着？就这个车啊绝对是超级纯种大奇葩，让当时的领导啊没少锄头刨黄连受挖苦。万万没想到，就美系为了卖车，竟然开始偷偷学什么丰田日产了，关键还学岔劈了。表面上看啊，福特锐界 L 空间大，1米横鸣，7秒加速，还有混动，一说都是超越同级的。但是您首先是一个美系车，对吗？买你不是说为了有多省油，然后我们看电影多方便，而是说你用料扎实，不玩虚的。我这么理解，您觉得有错吗？没错吧？但是现在福特的做法真的是太孙子兵法。它现在主要有2个平台，你像老的蒙迪欧啊、金牛座，还有之前的锐界都是 CD4 平台的，底盘用料好，都是铝合金的摆臂。
低。另一个呢是 C2 平台，像什么福克斯啊，包括新的蒙迪欧啊、锐际都是这平台的，用料呢和工艺稍微就低端一点。现在因为这个成本，锐际 L 也开始用这个 C2 平台了，这个说让我特别支持，真的。你像蒙迪欧能卖15万，它也行啊，只要你的价格足够低，所有的显配，我觉得只要符合国家的标准，那都能接受。但是咱都不说你比技术几乎一样的传祺 GS8贵7、8万这个事儿，都是双擎，你跟丰田汉兰达的最低配都卖25万，这个丰田肯定觉得就您这助攻简直是太漂亮了。油价降了，但是油车车主却非常不爽。去年3月，咱们这儿的92的价格差不多是8块钱一升，现在呢是7块6，降了4毛，也就是便宜了4%左右。按说这是好事吧？但是很奇怪，就是有人特别不给面子。国际油价去年可是130美金一桶，那这么贵的话，每8块钱一升，我觉得我能理解能接受。但是现在的国际油价是65美金一桶，降幅接近一半啊，结果您便宜了4毛。这个事儿背后肯定有原因，对吗？后来我同事跟我说国际油价高了之后，咱就不跟着涨了，太低呢，咱也不会跟着降。听着有道理啊，但其实这个国际油价下限是40美金一桶，还早着呢。后来他又说，因为人民币贬值了，那老百姓挣得多了，我觉得也有道理。但你要按这个说的话，以前10万块钱买凯越，现在还应该卖20万才合理啊。后来我终于找到专家来解释了，人家说这油价呀，每升涨到23块钱才正常，能缓解堵车。咱再来看看老百姓是怎么说的啊。哎，哥们儿。我问一下，你觉得这个油价为什么不降？不知道，反正油价涨之后，我比以前开车更稳。什么？我比以前开车更稳了。更稳了。其实咱们老百姓给车换油的方式，汽车厂家一直都在看笑话，但人家不说，都以为全合成机油性能好，可以1万公里一换，其实都是被忽悠的。04年马六进国内的时候，想用进口机油，按说啊，应该跟欧洲那边是一样的，1万多公里一换。结果呢，日本人去全国各地的加油站把这个汽油买回来做测试，就发现就是用了全合成机油，最多也就能坚持7000公里。那为了保险别出事儿，他们才在国内改成5000公里一换机油的。听懂的扣个1啊！本田就更极端了，按说您这都买发动机送车了，那应该对自己的发动机耐用性是不是有信心？但其实他们为了性能，就是空气滤修用的都是油性材质的，好处呢就是进气效率高，动力好，缺点就是20微米以下的小颗粒物啊，它没法过滤。这时候就即便你用最顶级的机油啊，就这些细小的颗粒积攒多了，它对机油寿命也是有影响的。所以本田也是5000公里一换。所以你会发现，就是所有厂家的保养手册都是一样的啊，它只写机油多少公里一换，从来没见过说谁写那种说全合成多久一换啊，半合成多久一换，对吧？没有吧？有的机油啊，它确实是能有1万公里以上，但用到你车上就不一定了。听懂了再扣个1啊！原因呢，就是咱们家的油是真漂亮。现在买车换车绝对是富贵险中求，也在险中丢。都知道厂家和经销商手里边有很多库存车卖不出去，对吧？要降价。专业点的可能还知道，就这些车里边有一部分的生死大限是今年7月1号，对吧？过了7月1号它就上不了牌了。但怎么分辨这些车？其实有的车贩子都不知道。您啊，其实就看这个车的机动车环保信息随车清单，然后呢，在第一段找2个非常重要的信息。以前在国六 B 的前2个阶段写的是 DRE 仅检测报告和16万公里的耐久测试，但在7月1号之后上牌的新车变成了 DRE 限制要求和20万公里的耐久测试，而且这缺一不可啊，缺一个就上不了牌。有耐久测试是不是颗粒捕捉器就不会堵了？照样堵，因为他们的耐久是台架测试，根本就没有那种低温低速堵车环境的实际测试，否则的话，你像探岳330，它也不可能会堵得这么厉害，对吗？所以说，就他们干的这个事儿是真漂亮。6、7千的东西3年之后1分钱不值了，相信吗？有人说这摩托车头盔就是这样，戴了3年就必须要扔了。先不说对不对啊，就这话最早是从哪传出来的，您知道吗？先是香港，然后结识，再到全国各地。其实人家倒不是说为了卖头盔才这么忽悠的，真正的原因是因为那边热，他戴的时间长了之后吧，里面有汗有味儿了，写了很多字之后呢，慢慢都泄了这里，所以人家才这么说的。但是还有另一种说法，就这个头盔一旦摔了，那就必须要扔了，要不然就安全隐患。这事那就有意思了，我查了一下，就人家阿拉伊还真的有这样的测试，就是头盔被钢锥从高处坠落砸到之后，是不是还没有最开始的保护能力？就这么说吧，就是理论上肯定不如新的啊，但即便是这样，它仍然能够满足日本的 JS 标准，也就是说平时继续戴是完全没问题。说白了吧，就阿拉伊的冗余设计是很大的，这就跟你即便是金翼你少2个，那也比 DR250有劲儿一个道理。而且除了国际赛事车手都有头盔赞助之外啊，就咱们自己的 CSBK 的很多车手，那平时练车的时候，那头盔上面也都是伤，谁也到不了说头盔一摔就必须要扔了换新的那个能力。但是啊，就是纯碳纤维的盔除外，所以你甭管是爱他还是恨他，都可以送他一个价值1万块钱的纯碳盔。从没有一款车跟他一样卖得越好，就越容易让人担心，真一点没瞎说。
逍客现在卖得好，但记住日产的坟头已经全都是草，长得确实不赖，只是许久没有换代。不知道日产的设计团队到底现在还在不在？开着省油也不烧机油，说明10几年前的技术确实一流。所以申遗这事其实都不用强求，听懂呢您记得有个奔头。车里哪儿都挺好，就是缺个手串少个金表，坐里边都不用刻意装老，心态就能成熟不少。座椅宽大，坐着真挺舒服，空间足够收下您的大肚，但是隔音一般，噪音听着有点心烦。另外就是塑料异味也是闻着齁咸，加速平顺，高速就有点迟缓。城里开平平淡淡，跑快了就心里发颤。倒不是底盘飘开着伞，而是超车费劲，发动机一直在喊。变速箱真是喜忧参半，转速真低，但对气温有点敏感。冬天不升档这事儿对汽车日产来说有点丢人现眼。车是不错，但您别开得太慢，您是省油了，但耽误大家的时间。其实算一算，1个月也省不出一顿饭钱。同意的点赞。其实最聪明的做法就是看完新闻联播之后再去买车。你表面上看啊，现在新车优惠确实大，可以买，但那是油车，电车其实正相反。新闻说的很清楚，就是专门雇佣这种动力电池的宁德时代跟车企签新的协议了，大概意思就是说我电池卖的便宜点，你们多买点，这样周合适。按说便宜了，这是好事儿，对吗？但这样一来，有的车企就该脱衣服了。您别忘了，2022年电池的价格是58万一吨，现在新的协议价啊，直接降到了20万一吨，也就是便宜了将近2/3。通常一辆电车的成本啊，有38%都是这个电池钱。比如一个30万的电车啊，那电池的成本就是11万。现在这11万一下少了2/3的话，那您想想这个车正常应该卖多少钱？便宜个6、7万应该没问题，对吗？但你说什么时候适合买电车呢？肯定不是现在。也就是说，这个其实并不取决于时间，而是车企的良心。有的人就是这样啊，电池涨你就涨，电池对你有影响；电池降你不降，你的电池不一样。这事儿你干的真漂亮。